第十届的新世纪妇女学院即日起受理妇女朋友的报名，并且在三月起陆续开课，有兴趣的妇女朋友可以到各乡镇市公所索取招生简章。第十届新世纪妇女学院开办单位由去年48个增加到71个，开班数也由64班增加到107班，将提供3000多个名额，让妇女朋友学习参与，增加第二专长来对抗不景气。我们除了扩增这个43班，从64班到107班之外，我们也希望透过妇女学院哈，让大家学习，然后学的一技之长来帮助家庭的经济。学员们高兴地表示，参加妇女学院让自己的生活变得快乐又有趣，更能从中学习第二专长。老师甚至还会帮忙架设网站，提供平台让学员贩售自己的作品。刚开始也是想说，多学一个好像第二个专长这样子，那也没有想太多，对对对。然后后来就越学越有兴趣啊，越学越开心啊，就很快乐，那就对自己就很有自信啊，就进而就越学越好。欢迎年满18岁到58岁以下，涉及台北县的妇女，或者是和台北县民结婚的新住民，而且是一般家庭主妇，都能踊跃报名参加，共同加入学习行列。天外天新闻沈志勇、林景瑜，北县采访报道。